姐妹们，老于这都瘦60斤了，你看，天天在那里试衣服。哎呦，他说还得再瘦20斤，要再瘦20斤，不得把我也得换了。吃饭了，老于。啊？吃饭了。哦。哎，老公。买。我没说完呢，你买，你听俺说哎。我不是说快中秋节了，他老爷老娘那个啊，买，今天就买月饼给邮过去。不是，你听我说完耶。什么就这又不是那又不是的你，怎么些事儿呢？我说想说么？你听我说，我说的，俺嫁了山东20来年了，俺从来没给俺父母过一个中秋节，俺这寻思俺那么想家，俺叫你拉着俺上给俺父母过中秋节呗，俺那么想家的。你说么？你想么呢？我拉着你上桂林过中秋节去。你家里怎么治啊？你去了以后谁管孩子？衣服谁洗啊？想一出是一出的。你吃吧。哎，你干么呀？我干么去？我干么有你管？吃你的饭。夫妻冷战第4天是这样的。全部都藏起来，一个不给媳妇留。再放个菜叶迷惑他。你还真有办法，我看你怎么藏。
姐娘们可不像好人呐。这玩意儿，这还扣呢？你选一个吧，你看看你是这个好，吃这个还是吃水管？这咋选？哎，那我选我给你们，跟我后悔啊！这个大，里面也有好吃的。哎呀，都一样哎，这个生面条都也没菜，都一样哎，这咋吃呀？这瞅着吃吧，我这也是蔬菜，都一样的，是吧？cos 心扉的家伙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想吃独食。这个芝麻糊真是好喝，很多家人都回购了。浓浓的芝麻香味，配料表干净，价格也划算。哼，太解气了，你也有今天。对吧？老公，来，我那个这边不是你吃吧，我快点吃，不行。哎呀，你不用管，你去去吧。帮我行啊。去。哎，谁吃面条啊？哎呀，有好吃的，谁吃面条啊？吃吧。你这是喂重了，这是弄这么大一盘子，你不知道我喜欢吃这个？去，这正好。溜过来，快溜！吃个饭这么多事儿。行了，就溜过就行。这样差不多，看得过去啊。这大没好吃，你从哪盘啊？你好多分吃个饭就你事儿多。看哪包子去啊？这有啊。这啥意思啊？小饼，你知道吗？
以后有好菜早拿出来。你不是说一盘饭吗？这是我的，没你的份儿。以后有好菜早拿出来啊！就允许你这一回。夫妻冷战第2天。夫妻冷战第3天是这样的。吃吧。不吃白不吃。
防你也防不住，都给你吃掉。盖上抓紧开溜。就知道你会偷吃，还好我留个心眼。上来。哎呀，媳妇儿，哎呀，还有媳妇儿媳妇儿，这样的，吃饭再去，吃饭再去。那你媳妇儿，我媳妇儿。媳妇儿还蒙在鼓里呢，今天直接把她打入冷宫。不要高兴太早了。拿来吧你！老公，玉竹好喝吗？哎呀，好喝。媳妇儿，你吃吧。走。哎呀，你这往哪里走？是不是？一会儿。哎呦我的妈！想拿菜叶套路我，给我挡着。刚才拿错了，抓紧换过来。今天给他一个惊喜。吃饭了。老公啊，现在好像吃完以后，咱这个吃好吃啊。哎呀，好吃啊，好吃，你自己吃吧。我知道你，你吃点好吃的。哎，吃点好吃的。你就胡食吧，有你后悔的。哎，太解气了。吃点好吃的就行，一会儿。
难吃的，还有鱼火。好鱼火，花花鱼儿，哎呦，哎呦，是吧？再吃点好吃的，来，鸡蛋，来来。懵了吧？脑瓜子是不是懵懵的？这娘们可不像好人呢。老公出来了。来了，给炒面条，快吃。你吃了干炒面条，我吃剩的，这样生活影响，快吃。别以为我没看见，大鸡腿藏起来了，想用几个鸡蛋打发我。媳妇儿，好吃的都给你，我吃这个。哎，剩的不好吃，我吃完呀。哎，剩的哪能好几天了？哎，好几天了，我就爱吃好几天的。还是不放心，我得看好了。没法吃了这个。哎呀，都没法吃了。我吃了。走。能吃吗？哎，我等会儿吃，我先喝口豆浆。等会儿。再给你冲点。最好喝的是这个。好。麦圈，还得豆浆没好喝吧？好喝好吃。媳妇儿，你做了吗？做了。别以为没看见，又想拿那几个鸡蛋忽悠我是吧？嘿，这里放的鸡腿儿。哎呀，就这个小哈，那是哭出来的了。冷战中的夫妻，他是这样的。哎呦我的妈！他咋也有大肘子？想吃啊？想吃多少钱？这都是你的，咱俩别冷战了。道啥歉我也没有错啊。你可别后悔哈，都是给你做的。哼，我自己也有，才不想和好呢。也会让你哭。这是啥？我才不稀罕呢！你什么时候换了新手机啊？是不是突然私房钱啊？
碰我干什么？你老是碰我，你一边去！给我等着！终于可以美美的吃一顿了。这打中了，喂我！又想吃独食，看我怎么套路你！媳妇儿，吃饭。哟，媳妇儿，咋扣我了？今天我让你选一下，你是选看得见的还是选看不见的？哎呀，我是看见了，看得见保险。我是在这可以用货哈。你这次我用货了，还是这保险。媳妇儿这回上当了，最后我再给她个惊喜。老公，你怎么不吃点硬菜？哎呀，我先喝杯饭来。看他活得那么香，我也尝尝。你给我拍呗。见娘们可不像好人呐。媳妇儿，好喝吧？好喝。哎，特别好喝啊！多喝点上这个。行。太好了。别吃嘴饱，你洗碗啊。哎，等会儿，你们看我的硬菜啊！哎，我都吃饱了。看硬菜我都不硬馋，自己吃吧。哎，看看。啥子啊？差点没下你蛋，这有硬菜呀，快吃吧。哟，老公，忘了，我有个硬菜呢，你看看。